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平民百姓。现在要为大家测试的是 V2.0.5， 这个是苦痛6的一个测试。先让大家看一下我的机体。机体，我忘记搭上去了。机体。那我的装备塔头。改版之后，周年庆纪念大家应该知道。周年庆就打到了，周年庆打到了这个加成，我自己个人觉得还蛮有感的。然后是塔下的护身符，奥吉德的搜捕手腕。这个比较特殊的是受到远程伤害降低7%的次要属性。然后这是奥吉德的力量。我是玩减息第6的，所以可以看到我冷却时间是 49.85。大概50，我是自己在闪，蛮够用的。这个好像超过50之后，它会慢慢消弱。然后衣服是黑金级，是这次改版达到的。不是改版，对，这是改版加成的时候打到了。看到次要属性也是受到远程伤害降低7%。这种衣服还有护腕有次要属性有减伤的，这个是还蛮好用的，这个稍微留一下哈。然后这是黑人手，黑荆棘的腰带，黑人裤，黑人脚，塔拉下的副手。我洗的是秘法奔流，因为本身用秘法奔流技能。电刀，里奥纳多的印玺，不，里奥瑞克的印玺，好吧。这个梗好像用过了，就不要再讲了。然后这个是皇家华界。然后我准备了一个黑金级的靴子。为什么？可以看到我用的是黑人套装配塔拉夏套装，还有黑金级套装这三套。1、2、3。黑荆棘平常就是三件效果而已。只要遇到龙火瘟疫和亵渎的时候，我就建议换上这一双，因为改版之后我觉得还蛮痛，天空机、地板机都蛮痛的啦。最主要是那个瘟疫，我觉得很有感。不晓得大家是有这种感觉还是没有，不晓得。大概是这样。然后这是我的技能。我的技能。这是之前有跟大家介绍过晕流的一个玩法啦。然后在巅峰的话，我前面这移动速度就不点了，点智力和体力，因为我要的是稳定性，跑得快没有用。攻击力的话，攻击部分是爆伤跟冷却时间。暴力我就还好，我是希望打通一点的。然后这个防御的部分点的是护甲跟生命回复，因为本身我抗性还蛮够的。我想说点一些护甲来做一个 balance 这样。然后辅助的话是能量消耗降低跟击毁，大概是这样。现在来为大家示范。已经啰嗦了3分钟了。其实刚才已经拍了一部了，不过G了蛮多次，所以就没有把影片抛出来。这个就是怎么讲，死太多次，因为也要看状况啊。因为我刚配机之后没有打得太稳定，变身也很少用，所以跟我原本要测试的一个方向不太吻合，所以我又拍了一次。当然，我个人有提过一个论点，就是我们今天与其把自己讲得厉害，不如把自己讲得实在啦。就是没有必要为了拍一个不死的片，然后一直拍啊，因为这样大家都看不到比较真实的那个一个现象。刚才是说，就是不是说重拍要把它拍成不死，但我是希望不要死啦，只是说跟我拍一开始所设定的取向没有很吻合。小兵就是一直变身，这小兵就开始要变身，不用遇到精英再变了。你要省时间这样，因为我刚时间拖太久了。打法不对，时间就差很多了。这个好像这个会变身就要先打。然后这次改版的话，秘术师黑人有修正，修正他的变身，他的变身之后是所有技能都有。然后跟依照你身上的属性去变，例如说你是火，他就变火黑人。如果是这个瘟疫有看到了，直接换鞋子。火黑人像我现在是秘法，他就变秘法黑人。
好像这样瘟疫我就不怕了。因为我们的小弟没有放黑洞，我们再自己放。哦，这我放黑洞技巧大概是1212一直按。好，等到没有黑洞，我自己再补一个黑洞，这样稳定性会比较好。好，黑洞出来的时候，好就可以用变身了，省一点时间，然后运用制高点的优势。哦，当你看关卡啦，有些关卡你顺的话就可以换回来。哦，顺的话就可以打得快了。啊，运气不好的话，有些关卡就要拖很久了。怪太少，可以不用理他，最好是多一点怪，不然你会浪费很多时间。力量，哦，基本上我就不想用死敌了。为什么？欸，因为换来换去还蛮浪费时间，而且秘术是比较危险的。啊，如果换雷的话，我换雷跟力量啊，应该这么说，换雷跟力量是可以考虑开下去的，无敌也可以，但是速度的时候就千万不要。哦，速度基本上就是在自己在弄自己的。哦，因为我现在有加力量了，所以黑人变起来威力会很强。哦，就算没有力量，黑人还是蛮强的。哦，是蛮喜欢用黑人流的。哦，有人玩的是稳定输出，哦，我是平常输出的稳定度够，然后再加上这个是变身兽威力来弥补本身的不足。我看他这边敲就要先把它处理掉了，要等他变身再来打。那变身之后血量比较多，比较硬。小兵你就要随时随地变身了。好像这个比较大致的蛮浪费时间，可以稍微省略过。我自己都是这样玩的，我自己觉得就是没有必要为了那一两只 啊，当然你可以把它集中是最好，像现在把它 get 鬼狗啊，有没有？让他们团结在一起，有没有？我们没有团结就让他们团结，有没有？哦，黑人可以弥补我能量的不足，我，哦，为什么可以看？刚如果注意看，可以稍微拉回去看一下，我的秘法已经丢到没有技能可以丢了。有人问说死敌为什么不拿来用，就我刚刚提到了风险比较大，当然看你技术而言是可以用的。哦，就是你就先分身，然后护盾，再黑洞开下去基本上是 OK 啦。直播通常出来都是比较机车的一个属性，冰冻瞬移这个要小心，你还是要冰冻跟雷霆风暴，稍微看一下地板跟天空。还不错，他现在还没用，自己要顺哦，自己要顺。哦，让他敲地板不错，这个我们要踩制高点会占优势。结果他放的位置都在制高点，还算的还蛮聪明的。闪哦！如果看到你周遭全部都是黑洞，就不用担心了。说真的，因为周遭都是黑洞，基本上那个就不会出现了。那个冰洞啊，冰洞就不会出现了，因为应该就是被吸进去了。
这种就是脱胎前了，我实在不喜欢打这种胖子，又硬，然后只有一只的量。打一只他，我可以打好几只小只的。哎，怎么这个地图开起来怪不是很多哈？像现在就是等于走路，这些都是浪费掉时间的。希望是有路啊！靠！好吧，看一下这边有没有路，这样就拖了我三分钟了。六分钟我都呼一声了，就拖三分钟，把怪集中一点，集中多一点，一起打。然后等你的小弟把黑洞把它吸进去，再开一个黑人，有没有？我主要是要用这个玩法，因为你要省时间，一定是这样玩。趁他没变身之前，赶快打一打。集中一起，你这样放你的那个地雷的时候，这样杀才会有效益啊！一只一只杀，分开之后，你的魔力都浪费掉了。哦，终于换下一层，这一层怪物不是很多，不太喜欢打。哎，一样的东西，算了，通常关卡出来的类型都会差不多啊，所以你也不要说奢望它说会改变很奇怪的了。防护，哦，这个史迪可以拿来玩一下，没关系。通常出来就是这种怪，就是那种近战，然后一坨就给你狙击了，所以我就比较没有用史迪，是这个原因。好，这样我们可以争取他的防护秘境，可以帮我争取一次的那个精英的量，实在不错。好，这时候就不能那个了。不能哪个，不能站着，打到晃神。集中集中集中，多高多高。那么这个要诀就是这样，口诀啊口诀。哦，把他们集中，再把他们拖高就可以了。制高点要站上来，不然旁边这样一直弄你，实在是受不了。而且都远距离，我这个地雷会来不及轰。刚刚那一坨实在可怕，这种很难集中啊，他们这么晃来晃去的。哦，这个我就不敢一直冲了，说真的，因为刚好看到我血量忽然间爆扣了没有？啊，集中集中，他们集中之后就被你拖高了。因为地雷它有一个几秒之后，我看一下，这个是啊，不，地雷在那边，两秒后启动，所以还要等两秒。啊，所以你集中之后再炸差不多啊。这种关卡就比较怕走冤枉路啊。下一关，换一下吧。
换个比较好打的，好吧？哦，这个还 OK， 这个还 OK， 啊，好像也会有走到冤枉路了。我因为我现在不喜欢走那种回头路的，因为你在通关的时候，那种地形来讲，跟你的效益是成正比的。哦，地形长得越机车，你耗的时间就越机车了。哦，尽量不要像这样挤在里面跟他们打。哦，因为他们会出什么怪招，你不知道。多来几只吧。这一只不是我不打哈，这有的时候打一只在 T 六是蛮浪费时间的，像这个就是走回头路了。看一下，这边应该是没路了。不要看它穿点就进去啊，原来是我的入口。哦，经验值，哦，不错不错哦，好像在我护盾有开出来。这时候绝招开炸，防护罩要记得开哦，要闪。我可以看到 T 六小兵还都蛮硬的，有没有？当然还是不建议大家一个人单打 T 六了，我是觉得效益没有很好。全部吸进来，吸进来再说。我看起来是精英，强命足强，我刚没有看清楚。靠！我靠，冰冻！强命足强，冰冻电球，看起来好像是这样。哦，赶快趁远距离的时候，赶快这时候黑人给他开下去。不用怕，有竹墙没关系，我们还是可以溜的，有没有？让他们自己关在自己的厕所里面，以其人之厕关治其人之道，闪哦！呜呼！所以我们就靠我们的黑洞，黑洞可以把冰洞竹墙全部都吸进去。为什么会靠近他呢？因为脚有状态贴在我身上，哇靠，比较好闪啊。不过不是100%，哦，大概70%吧。有没有像这个就是对啊，会死嘛，没有那个无敌的啦。要录无敌影片，我也是也是可以录啦，只是觉得这样就比较不实在了。哦，就是我说的那句话嘛，我们拍的厉害不如，看我们做人实在就有奖励，有没有？哦，你拍的厉害不如拍的实在啊！哦，要拍那个无敌影片，好像做很漂亮，从头到尾没死过，是也是可以的啊，只是我觉得浪费时间，而且这样看起来比较没有参考价值。哦，当然我没有意思去说那些拍了很多好看影片的人，哦，只是这是我个人的风格，所以大家听听就算了，好吧？哦，简单来讲就是我偷懒嘛，好吧？把它吸进来，好，一样集中脱高，好，脱高之后，脱高之后我们就变身了，这样才会快啊！这一关也没有说很优啦，为什么？因为还是。会有那个走回头的，好，集中脱高，非常好。现在不能变身没关系，因为我们会攻击力够了，这怪是小怪，所以打还蛮快就可以处理掉了。
集中，拖高，靠近，变身，轰，大概是这个 tempo 这样。哦，为什么要贴着他们？因为他们没有什么特殊技能。我本身按一的那个热键是可以自爆的。哦，这是黑人，不管是哪一种形态都有的。哦，要走回头路的样子。哦，集中拖高。什么防护？哎呀，我刚带死敌，已经带很久了，都忘了。我非常好，中火这种，趁现在赶快锤就对了。不用跟他们客气，因为你跟他们客气，他们也不会跟你客气。哦，此时不打，更待何时？这是死敌的好处啊。熔火，穿一下好了。要熔火自爆，那个会不会死掉？不过黑洞吸吸就没了。我刚都没有注意到，忘记换护网回来了。怪不得我刚刚死掉嘛，我就说嘛，是那个跟那个没关系，就是技术不好哈，这个大家多多包涵。我们这个当兵有说过一句话，是没有理由，没有理由。集中拖高炸，飞行风暴护盾，梦夜伤害反弹，所以在打的时候都要注意一下有没有瘟疫熔火之类的。比较棘手伤害反弹啦，因为那个两秒让我没办法控制，两秒后炸下去这个没办法闪得掉，他就是炸就是炸。集中拖高，哎，怎么可以走过来？太夸张了吧！吸，集中拖高，集中拖高，奇怪哦，他免疫啊，哦，护盾免疫的时候他就没办法制造出那个效果了。集中拖高一样，绝招开下去，不用客气，因为他不会跟你客气气的。哦耶！看来我这一锤比他那一斧还威力还强。这个正所谓先下手为强，后下手遭殃了，就是这个道理。我觉得这个很棘手，一样把他集中拖高，虽然说他本来就已经拖高了。没关系，那我们就把它拖更高，这样是拖高，不是拖光，哦，拖高。能量快不够用，好，省着点用。当然，我们是也是可以换交金必败啦，只不过你要一个战斗的稳定性的话，看个人啦，哦，而且不一定大家都有那些装备。集中拖高变身，哦，火炼复仇者快速击退，怎么有瘟疫耶？我明明就看到地板上有瘟疫。哦耶，还有结冰是怎样？哎，我靠，闪喽！的确有瘟疫，我们不能质疑的，赶快丢。七星大发。说要不要往那个未知的领域前进？靠！但是他一直逼我前进。哦，不要站在这个低的地方，把他们引下来。就这只胖子很聪明，居然还会从旁边溜，哎，真是佩服他了。没看过这么灵活的胖子有没有？靠！而且要火炼哦，这个注意还有冰冻，吸进去应该就 GG 了啦，所以这个还蛮危险的。我现在只有只剩下高能形态而已。奇怪，没有冰冻，欸，应该是两组精英才对，不然不会有瘟疫。
啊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，要 GG 了，要 GG 了。哦，我还没死。提供天空狼，我分身。这正所谓苟延残喘，这是现在是一个最漂亮的一个示范。我没有回家了，有没有？回家的感觉就站在不远的前方，有没有？还不死哎、欸，你真的是死胖子，真是有够硬的。哎呀，太刺激了。后面有一只在后面捕到的冰冻的，冰冻还有瘟疫啊，果然长得一样，我差点被他骗了。先把它举起来，集中脱高，集中脱高变身，趁现在赶快处理掉它，不然我们就要被它处理了。结冰，完蛋，完蛋哦！最怕结冰的时候被它漩涡进去。被他拿都抖了没有？好，结束。哇靠！遇到一些特殊的，像我就不太建议一次打两组精英，就像刚刚那样。其实我也不知道是两组啊，八只一起来啊。哇，鞋子记得换回来。我吓我一跳，我又宕机了。我已经快打完了，又宕机，又翻脸。这是快速的，一样把它集中脱高就对了。集中脱高，开绝招，开绝啊、没有绝招，对不起。时间差那个生理时钟不是算得很好。哦，要快就是这样打。胖子是可以略过了，真的胖子很浪费时间。CP 值不高，我就不太想去理他。他这个有没有幽灵幽魂娜娜？看一下，火炼击退炮风炮还有什么复仇者？哦、那 OK， 那就可以直接这样打。哦，集中脱高，集中脱高，先不要往那个未知领域前进。只是死胖子，因为刚被我们骂了一下，他现在不爽，一直追着我打。他还没死啊，死了才算是死胖子。哦耶！哦，赶快集中轰！哦，又一光了。快打完了！哦，这地墙蛮宽阔的，所以不管打什么网，应该等下都还 OK。当然，你可以尽量挑你喜欢的地形去打网。哦啊，怎么说呢？就是你可以留个几只，然后在那一关的尾巴的时候，哇靠，网起来，再一起打，这样就好打多了。哦，不过个人是很懒的，特地还要去把网子整理出来了。我想我之前有遇到彩虹关的秘境的时候，是有用这样的一个方式的、啊。靠，就是结冰那一只，极冻魔。我们要各个击破，哦，先把这只处理掉了。啊，会聚聚，会聚聚。会继续快闪，这是又打完又打精英了，这是有点危险。我不建议这样打，如果快要打完了，尽量找那种小喽啰打就好了。这样打完有点硬。我记得黑洞这个网是吸不进去的。不过它的那个地板机还是可以吸的。三，哦，要记得善用瞬移。既然你都是已经是黑人机了，
然后打王像这种打法的时候，旁边有没有看到血球有没有？那个就会靠近他，但是不要离太，不要吃到，啊，抓一个距离，如果血不够可以冲过去吃。哦，地雷有没有把他引回来？他就会自然而然当他踩到就爆了。哦耶，舒服。哎，我刚是把血球吃掉了，没有没有。那奇怪，我都还没踩下去怎么不见？哦，基本上。哦，用这样来争取，用变身来争取攻击力的不足，哦，这是蛮好用的一个方式。哦，他这个冰的威力还好，不会很强，可是会连续冰冻。打王都是一样，尽量不要用硬拼的啦，打带跑就好了。基本上用迂回的方式这样都 OK。然后我那个一样黑洞我会稍微留一下。哦，例如看到那个冰冻冲击过来的时候，你就用黑洞吸一下，或者直接放在自己身上也可以。哦，晕晕流的好处就是它冲过来它就晕了，就是，这是晕晕流的关键。哦耶，所以怎么样？当然是示范跟往硬碰硬的结果，千万不要硬碰硬。所以这地形蛮宽的，所以我们就可以在那闪来闪去，闪来闪去。好，哦耶！什么晕晕流的打法？就让他一直晕吧。快闪！Go to hell！ 哦，两光哦，这看起来不错的光芒。什么东西啊？鳄鱼腰带。哇，我的魂已经满了。好，我们先那个。先去把我们的那个弦随便画一下好了。大概30分钟，哦，跟刚才那个一直死的时间差不多。好吧，既然这样的话，两部影片我想测试出来差不多啊，所以主要还是看关卡啦，应该这么说啊。哦，所以关卡比较机车的话，你就会一直GG。哦，不机车的话，这个要小心，不要点错了。我是要点打卡啦，看可不可以弄个沃尔魔杖出来之类的。看起来是没有了。哦，大概30分钟的一个那个打出来的一个状况。哦，我们回去捡一下我们的碎片。哦，所以是看关卡，看关卡稳定度啦。哦，关卡如果比较机车，稳定度就没有很好。哦，这是必然的。哦，我们现在鉴定一下，那现在改版之后，四足在鉴定的时候比较不会那么累格了。以前是很夸张啊，以前是鉴定的时候会累格一下。哦，这个都是看起来还 OK 啦。
罗加这个比较，这个可能有些关卡比较有用哦。97/8还不错，绿猫也，这个算 OK， 都是中等的数值。哦，以上这个是 V2.0.5.24017，这个是 T6 的示范给大家参考。哦，这场还算 OK， 只试一次，不过时间好像30分钟左右。哦，以上这个不专业的测试，给大家参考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